台东鹿野乡永安村圣安宫主委李树根在外多年经商有成，回乡协助邻里建设家园，而在8号上午特地捐赠了563件平安衫给鹿野国中、永安国小、龙田国小共计7所国中小学的学童，并捐出了100万元给庙方作为发财金的母金，未来回收的经费将作为学校建设发展以及贫困学生的急难救助费用。工作人员忙进忙出，准备即将要捐赠的上衣。社安宫主委李树根将回馈乡里的心意化作实际的行动，让附近7所国中小学的学生都能够感受到他的用心。场地跟名义啊，我们希望用信仰的概念来做一些对于小孩子的关怀、老人家的关怀以及一些大学生的关怀，这是我们这次我们圣安宫管委会的一个目标。那这次送我们全乡中学、小学、幼稚园的义务是我们一个开头，那我们希望能够在往后的日子里面结合广大的信士大德来做更多的这个活动。位于这间鹿野乡永安村的圣安宫常年关注地方教育及儿童学习的发展，这次由主委李树根捐赠给附近的鹿野国中、永安国小、龙田国小等共计7所国中小学的学童，并捐出100万元给庙方作为发财金的母金，未来回收的经费将作为学校建设发展及贫困学生的急难救助费用。由我们主委带领之下能够来做这些公益的活动，那实在是不简单，所以说我希望各位秉持着我们这次的抛砖引玉的一个态度，那我们能够唤起地方的企业家能够多关心我们社区，多关心我们村庄，还有一些就是发财金我们定义为平安义务为就是让大家拿回去穿平安，那发财金是定义就是说你来你请你发财金的时候可以让你的事业顺利，当钱母的概念。那这些活动我们是希望真的是广结信士大德，那这样我们的资金的来源跟那个的话，我们就可以做很多有意义、对社会上有意义的事情，这是我们的目标，也是我们的理想。主委李树根以实际的行动来贯彻神明济世救人的信念，期盼能够抛砖引玉，并获得各界的认同，一起来关怀偏乡的学童。记者潘君伟，鹿野乡报道。